就是还是木偶师感觉没错，对于穷者来也不是很好突破，但对于歌剧来说，我觉得它容错率会比跛脚要高一点。没错。来看一下，直接进入到大船追击。爱狗的位置是往船尾方向跑，白鹿小天赋是点的快踩。对，这一局是把自己的追击拉到最极致。那这边 Echo 的话也是想再回到大船甲板附近，但这边的话影月根本就没有断过，感觉要交道具，没有 A 到魔术棒，抽一刀没打到，反应非常快的，甚至说这个魔术棒还是给到了很大的干扰啊。关键，对的。那现在的话 ，Echo 的魔术棒 CD 是已经续好了。对，这个魔术棒起到了2根魔术棒的效果，对。其实你这样子打一下魔术棒之后，还有一个翻窗机会。 搬回来，手上魔术棒的 CD 也快好了。前面的话看一下怎么去卡。哦呦，脚比较慢一点。叠了一下啊。对的，那这样子的话，其实道具就亏了一点。其实有点浪费了。接下来就直接看一下这个闪现能不能规避一下了，是有飞轮的。对的，先进版，飞轮躲一刀。那这里要闪了。闪现直接击倒。比较中规中矩的一个牵制吧。其实前期的感觉还蛮好的，前期的那个牵制。 其实对于全方来说的话，这一局就是2个化险位的事情，对吧？基本上就不会跟你讲太多，因为你首先闪现交了，其实后手节奏的话，你也不好去外面去干扰到太多破译。对 ，Echo 这边也没有太多牵制空间了，本身就已经是道具都交完了。对的，但是拦截的是比较远的一个位置。那白鹿这里可以用肉身去卡一下位，逼他再交一段道具，想要再拖一下时间 ，Alex 得交了，但是靠近椅子的话会消失比较快。 对的，还可以。这边的话，等它结束再给一刀，拿个双倒，思路非常清晰。因为魔石这边的话是没有任何道具了，对，他一个2次牵制能力非常差。想要转到中场的3板位置去，但是没有队友帮忙的话，其实纯靠自己是没有办法牵制出化险为夷时间的。非常难，而且他们带的是飞轮啊。对，想试图抽刀一下。哎，这边还在抽刀，哎呦，还是给到了，就看谁急。 对吧？基本上是抽刀，化险为夷时间结束也差不多了。对，就白鹿不会有给太多的机会的。你想整体密码级的话，因为这个双扰可能就会导致不够。对。看一下，救人位已经做好准备，白鹿试图想先提前排出来，有机会看到吗？感觉是有点看到了，的一个位置了，但是没有给到，下被打断，刀非常好，反应还是非常快的。是的，而且这里还是离得比较远，有机会无伤。 想多摊一下守门人的状态，这样的话后手再去找魔术师。其实整体阵容上面来的话，这一把状态就很难去补好了。我心里只有1格血可以给到外面的一个支撑，但现在的掉状态掉的非常多，一个回速回来骗到，隐约过来，短板的一个博弈，哦又再查1板。那这样子2板下去的话，其实给到了外围有很好的一个补充状态的时间啊。没错，这样的话密码机也能稍微再拖一些出来。对的。在心理学家已经开始移情了。飞轮，但是没用，还是给到1刀。那这个人挂上的话，其实白鹿还有传送出去找2节奏的一个说法，守门人也不敢破译了。没错，就这一局对于白鹿来说，肯定还是优势局，但是没有像刚刚那么好的一个优势了。是。 但穷者的话，比较希望木偶师看能不能出来扛一下这波压力。其实心理学家都不太敢去破译的。对的，现在他还是很敢破译啊。这边心理直接给这一刀了，看一下给1刀，飞轮还失误了。他还是得尽可能把自己带离这台啊，感觉要倒了。虽然说你要带走遗产，但这个位置带走的话，带不走。对，有点太快了。还是会首先天赋上面飞轮没有起到一个很好的一个效果嘛，主要是。 还是觉得说刚才那一波破译的太大胆了，因为你要破译的话，也只能说木偶师出来破译会好一些。那现在又把这台机子给占住，对学员来说现在有点难受了。手上已经没有化险为夷了，而且非常远处位置很远了，这个位置拦到的话，感觉有点救不到了，有点。对。 要3段路役无缝衔接的赶到椅子面前，才能勉强把人救到，感觉。对，可以看到白鹿是完全不着急，一点都不急着要出。对的，还在卡位。这边第3段再变出来，勉强救下来。这边再给1刀。那甚至这里他是可以再去追一下木偶师的，是直接挂也可以，因为剩下的人已经没有办法支撑救援了。因为现在是2台密码器，代表什么？代表你只要管住海侧这一台，你就要必须多开新的1台。而且你外面状态都很残。是的。 对于白鹿来说根本不着急，
那现在外围去拦截 Alex 这个位置的话，离开小房根本没有庇护之处，直接给到一刀打倒。那看到这边也没有第一时间选择过来救人。那白鹿的话回来守一下乙，再往大船方向去排。刚才是看到密码结果抖动的，已经开始蹲进步。是的，但是应该是能蹲下来，但同样也会发现得了吧？高速运转。 哎，好像能蹲过去，好像没找到，哎，看到了，哎，一个下铲，还被卡了一下位，回溯过来直接落地，下来之后基本上没办法博弈了，这个位置，给到一刀，直接击倒。那现在开始拖两边的化险为夷，哦，拖绝处逢生，是的，就看一下，就把你往刚才木偶师倒地的位置牵，嗯。 大概率是能排得到的。对，因为这边因为这个位置还是挺近的，对，比较好找的。找到了，直接顶一刀。像 Alex 也是想尽可能的带离海边的那台机子，对，然后给守墓人拖一下起来的时间。我觉得他尽可能是带离，然后让守墓人多爬远一点，但是其实很难。 因为你位置来说的话，对于白鹿肯定是了如指掌的。而且他的传送是已经好了的，你现在完全机子也不敢摸。对，非常经典的一个卡在板中间啊。对，来耳鸣是有的，但脚印也是看到了。那这边是起追的地方，其实牵制资源是已经没有了。对的。再想来利用一下大船。 没有太多的一个牵制空间了。是。应该过来。对，前面有一个短板的博弈机会。没有任何道具，你要跟歌剧演员博弈的话，其实特别难。对，因为现在已经是苦苦支撑了 X 的一个淘汰进度还是比较久的。没错，再给一刀直接击倒。那也是在第一回合的上半轮，白鹿是拿下了一个4中，击倒了10次，那最终不错。起码骑士的道具。 感觉就是平时其实看到噩梦带的还是有点少的，看一下他的今天打法是怎么样的。好，来看一下，这里也是直接往双 C 去。是的，心跳已经起了。对的，但主要目标还是想去找一下中场的冒险家，但有点想法，但是感觉还是得找一下木偶师吧。对。对，小天赋是带到了通缉。那花瓷这个身位控的比较好，不给你任何反绕的机会。 是的，但这边的距离是慢慢贴近，到前面的一个短窗是有一个说法，哎呦，因为知道你没有去吸附到这个凝视嘛，所以说他就敢去交互这个窗，对。但是的话，感觉得交路易了，哎，没有交出来，想要来一个抬手按压，木压，但是失误了，那这样的话等于说少扛了一刀，好亏啊。没错。 因为前面如果说没有木压的话，导致会有个问题什么，就是我变身了之后反而没有交互点。对。他也知道这个问题，所以说他想去选择木压之后再去交互。但我觉得 AI 没有想太多，就是我这刀无论你变还是不变，我都是要出的。对的，风险太大了。对，这话还是没能压到。对，这个点其实是一个经常发生的事故点，因为他要考虑的是我要下板还是摇路易。 哦，那这样子的一个击倒时间对于 AI 来说特别优势啊。对他现在移形还没交过，他的技能还没有暴露过。对的。这里是直接通缉到了要来救人的星河，只能直接下铲了。下铲，图刺之后打断，然后你化险为给了之后，木偶师还是没有个2次签的机会。嗯。然后2刀下来，这边手椅的话应该还有1刀，打完之后可能是已经开启一个2阶的状态了。没错。想帮扛一下，拖一下他的化险为夷时间。 是的，但木偶师这边带一个单化险为夷，所以说没有窗弹板弹的话，其实这边很难拉走这个距离。对的。移形骗红光，但是也是意识到了这边的话翻板感觉来得及，还行。但感觉好像时间是能拖出来的。对，这边还有变身，直接一个变身扛了一刀。极限木压。那节奏是稍微拖起来了一些。对，把它往回赶，压制在了空地。那接下来的话没有太多的一个牵制空间了，绕模型。哎。 其实感觉这里不是太能牵制了，对，对的，只要硬跟就好了嘛。这里给牵制的时间有点长了。对，那再交一个渡鸦出去干扰一下。是的，把人往这边一挂。看一下这个人是选择让谁来进行救援，应该是奈奈。
然后冒险家这边的话也是注意到有50多的输液嘛。其实这一局对于球方来说，就一个目标，跑一个。对。再怎么样劣势也要跑一个。然后对于木偶师来说，他毕竟2次救人下来都会有一个2次牵制，因为前面的话本身有化险为的情况，也是有牵制空间了。是的，哎，这波现在救下来的话是有机会帮扛一下。这个就是噩梦他克制骑士一个点，他的技能取消跟选择太快了。 所以说导致你的这个不一定会选得中，就等于就是我技能太多了，你猜不好。对，一个扛刀。那接下来得看花瓷自己的一个个人牵制了。没错，密码毒鸦到脸上。对，但是这里是一个窗。再给一刀，再往前走。你会发现 AI 都没有打算要骗，有刀我都是要出的。现在密码机的话来到最后一台。 对，2个窗户翻完之后还能再上去翻一次。是奈奈的自己还没好，前面还能够进到板区里面去找一下掩体。这样子的话，完全可以等到奈奈起来再来过来扛刀。已经起来了，哇，还有2个头盔。双袭这个窗的位置会是最多，但这边的猜测是比较晚了一些。那前面的位置的话没办法再扛了，而且这边没有自起，对于球员方来说有点劣势啊。现在冒险家的输液是快要。 38，对，直接放过去，没有给到一刀，90，还有机会，因为这个窗其实比较难脱够吗？感觉要4人开门战了。我的天，直接中电了，因为这边的话还能再扛一刀。没错。但前面但花瓷就不溜了，我就在这个地窖口这里给你压力，我也不往外转。对的。这局的话，只要4人开门战，直接摇，甚至是跑过来蹭你的刀的。对。 那目标就明确一些，因为只需要跑一个。对的，你现在处理不掉花瓷很难受啊，因为这里还有个地窖，你处理掉了还是得挂。这样子的话，再给到直接击倒了。那外围2边的门其实进度已经非常多了，选择挂人的话，那门也会相应的点开。对，2边门同开，肯定是必走的。对的，把人挂上，那门也是顺利点开呢。哎，但小迪这个位置好像离门有点远，好像也是能走。来下场来帮扛一下。一个3跑拿下。3跑。但这一局的18秒破译了将近2台的密码机，花瓷。压一压。对，他是得站出来扛压的。对。他这个位置是肯定被手追的。你看到本体已经往这个桥上来了，心跳已经起来了。对，伊森先去鬼屋，然后技术一下飞行家。对的，那小天赋上也是比较常规的追猎以及狂暴。对。 继续压着小迪的位置，目标肯定还是想找一下幸运儿，但如果说脸上有个气象的话，也是能去追。对，给到机会的话能追一追。那像奈奈的话是可以比较好去补充自己的道具的。没错，第一口喷的话没有喷到。对，26的一个侵蚀度。但其实这里能看到小迪是有意往这个终点站走啊，还是要去站台跟你进行一个比较。 攻势的一个拉点，牵制，对，而且但这里的话距离可能有点远，所以先选择在这个双板，但是有点被绕到了，所以选择陈云直接过来，想喷下来。不过这个地形还是比较复杂的，还可以再稍微绕一下。这里见缝插针，再安排伊森去找一下奈奈。没错，没技术，那这里的话也是给到了进到站台的一个机会。那伊森的位置还是比较远，还选择拉回来了。是。然后进行2边的包夹。因为这边技术掉落的时间会比较晚嘛，所以说你能看到这个技术时间还没好。然后距离的话也把控的非常好，小迪是没有给到一个闪现的机会的。那往前走，感觉就没有闪现的空间在啊。你甚至连闪现的对闪现身位都没有。对，因为我这边可以跟你强行继续拉点。 而且这么远，你吼到我的话其实没用，所以小迪这边已经选择开始回头盯了。小迪的道具都还用的比较省，直接满的一个，但是不小心那好像是对被打断了，有点亏。那身上伊森还挂着，看有没有机会喷一下100。喷一下100了，那给到一刀直接击倒。如果刚才道具没用的话，这里说不定会有一个拉走的机会吧，可能还是有点难。 主要是被打断了就比较亏，你要没被打断的话，你就不会觉得说亏了。对的。看一下星河的位置，没有打算动，那选择让脸上的奈奈来救人。没错，然后奈奈这边的话，带有一把枪。感觉 AI 这一波
手椅打的还是比较保守的，没有打算说本体先压出去。对的，甚至说没有，就他没有说做一个什么伊斯人在哪落的一个准备，就等着你救下来以后再控伊斯人去给你下一个逃偏。其实这一波是没有够侵蚀度的，很难追到啊，感觉会。只要不回头，把2个板子一拍，哎呦！但是这波抽到了。那再来管一下桥上的这个密码机。对的。这波应该是要让佣兵过来再套一个化险为夷了。没错。然后幸运儿看有没有机会去放一把枪 OB 一下。感觉这边是让幸运儿直接去补密码机了，佣兵过来给化险为夷，然后打一个3人的残局了，应该要。已经无伤了，无伤，也非常不错的救人。想要开始打控场了吗？因为是半状态的幸运儿，其实还是挺诱人的。因为手上闪现没交，他知道如果让幸运儿过来，其实没有什么效果，所以选择一个闪现击倒。所以说没有让幸运儿过来，直接就让他补机子。是，那如果是这样走的话，幸运儿的位置也是比较危险，得离开鬼板的位置。这边鬼板的话，其实也是一个47的一个密码机嘛，所以不着急。这边把人击倒之后，先挂，也是往鬼板这边挂过去。但幸运儿的技术 CD 还没好。没错，但要抢开的话有点难，只能说看能不能去把这边的一个箱子给开掉。对，我们要什么道具呢？等下就等着你这个技术 CD。对的，直接落下来59的侵蚀度，卡得非常好。护腕都有，枪也是在的。对，一个绕红光过来，但是没绕到侵蚀度啊。对，只要这个板子一拍，它就很安全。对的，护腕也交了。对。传送过来控另外半场的密码机。华慈虽然跟他见过很多面，但是道具都没怎么交啊。对的。现在飞轮规避。只要你闪现是已经交过的，所以下板会比较安心。而且他们站位非常好，花池站这个站台，你是根本不好追，就跟现在许家一个道理。你追完我，密码机就已经亮了。是的。还追吗？这里要去记述一下幸运儿了吧？但机子快压好了已经。对，而且它技术 CD 是没好，是可以直接就我感觉可以直接亮好了。这个时候可以直接亮，因为现在闪现是没好的。其实不应该让他们拖，可能想。拖一下对的，一个接落地，但这样子的话直接通电，但是传错了逃变。那伊森也在幸运儿头上，估计是要去保平打了。怀表捡上来，然后伊森没喷到，直接朝脸喷一下，给刀。但伊森的话也在这边嘛，所以说没办法去控另外半场。那边门也肯定是管不到了。对的。那这一波的拉扯对 AI 来讲的话，其实求生者肯定是可以接受的，因为他们本身打的都比较松弛。是，就感觉这局 AI 的控场的话，可能后期辅助一下。那这边的话，看一下直线找佣兵了。对，往那边距离去。佣兵这个走位要过桥，往过桥走，那你这个。直接交互腕了。那我就再跟呀，我现在不怕挂，我愿力是很足的。就你但凡一过桥的话，其实就有交围龙的机会嘛。关键是很赚，白鹿什么都没有做，佣兵已经少一个护腕了。对的。而且你现在等于是走到了一个更不好牵制的地方。还好护腕没交出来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再有个围龙，这边感觉没办法跟他博弈了呀。直接平 A 抽也可以，得交，逼他交互腕。不让你进交互点。弹到哪儿？拆龙，再补一个，回头跟钻，再弹点上了，这就是根本没办法。就佣兵没那么好牵制的。就感觉这局的 BP 其实有点意料之外的感觉，就是突然之间这样选出来，然后佣兵在脸上又没做好这个防备的感觉。就阵容来讲意料之外，但结果我觉得还比较意料之中。对，因为真的就是一个太明显的克制关系了。是。但好处就是佣兵千里迢迢赶过来，脸上是有化险为夷的人能够救他。对，先给一刀。对。那也不可能救那么早，所以再压一回状态条。是。那白鹿的话，我就先把这些板子破掉，然后看一下能不能再继续平 A 逼救。我现在就不交愿力了，我就平 A。对，哦呦，又打到了。抽到了。
一点愿力都没交，现在是很好去收拾的。没错。对，向铁飞岭走。轮再预判一手，回头再看一眼佣兵的位置。佣兵已经完全没有任何道具了。对，这边还进不到交互点，再给一刀。哇，这个雪球滚得越来越大，然后只能让弓箭手这边赶过来，看能不能给到一点辅助。但脸上是应该是准备要救援的像学家，对。然后佣兵已经2挂了，然后场上密码机是2台半。弓箭手不来吗？弓箭手，这得去打一下吧。给一刀，这边还有可能救不到。这里可能很难救啊，这里是可以跃龙回去的。跃龙过来，再给一刀指导，人都没救到。我的天！其实被外面拦截的话，单救已经是很难了的。对，甚至说现在的技能还没交过一次。是远端的魔术师交出了自己的绝处逢生。没错。不用招住，往这边钻吗？这边钻的话，你又救不到了呀！这不完了，飞轮。虽然看了一下抬手，其实白鹿过来都可以直接把这个龙给拆了。他不就是交这个围龙的第一时间是不能钻的，对。但是他直接钻过去了，然后那这样子的话，另外一边魔术师位置感觉只剩一个交了绝处逢生的魔术师。看一下耳鸣有吗？应该是透过这个站台看到了。有机会看到吗？对，已经感觉没看到。没看到。站台是实心的嘛？躲一下，看有没有机会去摸点道具、摸根针，因为毕竟2个人都已经是在椅子上了。是的，但这边的话，感觉好像要有点跑到一块了。耳鸣响起，这边应该能看到，觉得你可能在站台里看到了。这样的话，阅历值非常多，100多点的阅历值，手上还有2个魔术棒。飞轮也好了，看一下，先飞轮规避，魔术棒躲了一个。是。魔术棒的 CD 马上就好了。这边再补上一个尾龙 ，Alex 这边只有1根魔术棒了，还有个飞轮，那还没交出来。谁知道？是的，那让我们恭喜 MRC 拿下。